农历新年将至，中国为期40天的春运已经开跑。为了应对返乡潮和过年期间所引发的新冠病例暴增风险，世界卫生组织和中国政府正携手合作，寻找最佳的解决方案。不过，世卫表示，中方提供的数据并不多，在缺乏数据的情况下，应对措施继续受到挑战。不仅如此，世卫官员也声称，中国的冠病死亡人数被严重低报。中国政府去年12月宣布取消清零政策后，新冠疫情在全国迅速蔓延。但世界卫生组织表示，他们仍然没有从中国那里获得足够的信息来进行全面且广泛的风险评估，导致他们无法根据中国如何在春节期间降低染疫风险，拟定出最合适的方案。世卫组织指出，尽管如此，他们还是会继续和驻守在中国的同事保持良好沟通，希望能尽早取得更多相关数据。So we've been working with our China colleagues, and as Maria mentioned earlier, they have quite a number of strategy in terms of people traveling from hotspot to areas with low risk areas, in terms of testing, in terms of the fever clinics. But to understand better, we require that data.另一方面，世卫突发卫生事件规划执行主任瑞安也表示，中国的新冠患者死亡人数被严重低报。他说，虽然中国在增加病床、治疗和疫苗方面采取的行动值得称赞，但需要让世界更好地了解疫情发展动向。到目前为止，中国官员告诉世卫组织，这些毒株主要来自 Omicron BA.5。WHO still believes that deaths are.Heavily underreported from China, and this is in relation to the definitions that are used, but also to the need for doctors and those reporting in the public health system to be encouraged to report these cases and not discouraged. 不过，对于一些中国民众而言，中方在信息提供方面已经非常透明，同时也认为没有必要和外界共享信息。我觉得我们中国政府做的已经比较透明了信息，尤其是我们外交部发言人啊，包括各个政府的这种领导人，已经对这种信息的透明化以及对世界的这种世卫组织的信息已经很透明了。我觉得没有那个必要，中国它就是中国，我觉得没必要跟别人共享自己的数据，对不对？尽管如此，世界卫生组织还是希望中国能提供更完善的数据，以便对症下药，有效地打击新冠病毒，防止疫情恶化。马新社电视综合报道。